说到藕饼，可能家家户户都会做，但今天这份带有酱汁的藕饼，你可能从没见过。曾经有一位老顾客有一次来吃饭，他说他要一碟酱油，他说他要蘸菜吃，那我就跟他调了一个酱汁。他建议我说你可以用这个酱汁做菜，然后我们用这个酱汁和藕饼一起调和在一起。推出之后，客人都很喜欢，所以这道菜我们坚持到现在。眼前这一位是中国烹饪大师石凯，他也是上海老站的行政总厨。而你绝对不会想到的是，如此有新意的菜，竟然来自于这家老本帮餐厅。无意中成就的一道菜，如同你发现在餐厅里竟藏着2节火车车厢那样惊喜。宋庆龄和慈禧太后在2节火车上的故事，也让这里成了徐家汇最具老上海风情的餐厅。然后在这里，我们虽然做的是经典本帮菜为主的，但是我们也会推出一些创新的菜，比如说我们的熏鱼，就是我们也经过一定的改良。以前我们是用青鱼做的，一般，那现在我们上海老站是用海里面的鲳鱼做的。而这道用鲳鱼做的熏鱼，至今仍被业内称道。大厨说，他做厨师多少年，就研究了多少年的本帮菜，这边满墙的荣誉就是对菜品最好的证明。当然，这里还有很多的菜都是主厨的得意之作，包括这道带酱汁的藕饼。不时嘛，现在是当季嘛，然后现在是吃藕最好的时候。对，我们挑藕的时候要看，这个藕不要长得就是说弯弯曲曲的，就是说直直的，然后色泽看上去这个藕的色泽要稍微有一点白，但是我要强调不能太白，太白的话都是漂白过的。大厨也给陶醉厨房的粉丝们提供了制作藕饼的所有配料。第一步，切藕。切藕尽量要注意每一片的那个厚薄要均匀。切好的藕尽量泡在那个盐水里面，这样这个藕就不会发黑。第二步，切肉。这个肉是五花肉啊，然后我们这块五花肉还是比较瘦的。如果你家里面做的话，可以不用五花肉现切，比较麻烦。你可以去超市里买一些质量好的夹心肉米啊、肉末啊。好，我们切到这个程度就差不多了。第三步，拌肉末。先把这个蛋打成全蛋嘛，全蛋把它打匀。在切好的肉末中放入料酒、葱姜水、生抽各1勺，再加入适量的香菇末，用手拌匀。放一点点胡椒粉啊，放点全蛋。加入鸡蛋是为了让肉末更顺口，再加入一点点生粉，继续拌匀。最后再放一点点麻油、香油就是啊。第4步，做藕饼。先在藕片表面拍上生粉，再将肉末涂上，涂均匀，把它弄平就可以了。第5步，煎藕饼。在锅底铺上一层油，就可以把藕饼放入了。记得中火煎制，要把它煎熟，两面都要煎。在自己家里面煎的话，一般要煎5分钟到6分钟左右。你筷子戳下去，连肉带藕都可以戳得动，就说明差不多熟了。最后，整道菜的灵魂非酱汁莫属。特别要说的是，这个酱汁真的是万能酱汁，主厨自己发明的，不仅能做藕饼，还能做蘸料。将3种酱油调和在一起，加入水中烧开，根据个人喜好加入冰糖和香料，最后淋上广东米酒。藕饼的最后一道程序就是用熬好的酱汁，藕饼放进去稍微翻一翻。姚明来过好几次了，他觉得我们的藕饼比一般外面吃的藕饼味道更加鲜美。